咱北京呢有很多带楼的地名，大概率啊都是因为当年这地方有一个地标性的建筑，是一座楼。比如说这个《西晋志》里边记载啊，从元大都时期，咱北京呢就有带楼的地名，什么望海楼啊、披云楼啊。等到这个明清时期呢，这种地名就更多了，赵家楼、白家楼、杜家楼、霍家楼、齐河楼等等吧。但是众多带楼的地名当中啊，也有名不副实的。比方朝阳区有一个安家楼路，但早年间呢，这个地方叫安家坟。可是您注意啊，在以前能以一个坟命名地名的这户人家，那也是有家底儿的。因为祖坟在这儿，所以呢，看坟人呢世代在这儿繁衍生息，形成村落。后来呢，叫做安家坟。那么再后来呢，改名叫做安家楼村。现如今呢，就是我们说的安家楼路了。在这条路上呢，有一个法式风情小馆，这个味道掌门人呢，在法国巴黎的蓝带学院学过厨艺，也在法国的米其林3星餐厅啊从业过。但是呢，他对中式食材情有独钟，他就想着呀，用中式的食材和西式的烹饪手法融合在一起，走出一个自己独特的风格。来姐，帮我来点沙拉菜，罗马大叶、苦菊。最近花有啥新的呀？花您之前摘的那种菊花还有吗？啊，对，一盒这个，一盒这个。我们一般挑花的时候呢，只是用来装饰，但是我挑花有一个原则是，我希望这个花它是能吃的。彩色小番茄，黄的绿的各来半斤吧，还是？姐，帮我来点豌豆尖儿。哎，好。这就是云贵川那边的豌豆尖儿，就是咱们的招牌菜，松板肉里头，我就拿这个当配菜。Hello， 袁姐。哎，你好，小蔡。哎呀，来买点东西。椰子水在哪儿？椰子水在这里。他非常的专业，真的是，他在我见的厨师里边是比较少见的一个。有的东西是我以前不接触的，然后认识他以后，他会建议我去做。他说这个东西非常好。我叫蔡昌军，北京人。我17岁的时候就去法国读书了，也是因为很喜欢吃，很喜欢做菜，所以说去了蓝带的厨艺学院去学习法餐。其实那会儿没有一个坚定的目标，但是觉得就是不想做一个普通的人，不想做办公室。蔡昌军在法国蓝带厨艺学院学习的时候成绩很好，所以他后来得到学院的推荐，到南法一家知名的米其林3星酒店实习。可能是觉得自己挺了不起的，蓝带毕业，我怎么着都是要去星级餐厅里头摆盘啊，或者是做一些很有意义的事情。刚去的时候，居然被分配到酒店最普通的餐厅去炸薯条。当时 chef 的要求是必须要跟主菜一起出，前后差呀不能相差个10秒啊。主厨在厨房骂人呐什么的，这些事情是存在的，就是现在看来是正常的，可能只是当下那一刻，你觉得哎呦，那就太累了，受不了了。那会儿就是无法排解。那个时候，我的朋友、我媳妇儿他们都回国了，法国跟中国有6个小时的时差，基本上的话就是只有我自己一个人。下班回家之后，基本上就是跟着猫过了。这只猫的性格是截然不同的，就是它是那种就是你随便抱，呀，好了。在法国米其林酒店的工作虽然辛苦，但是蔡昌军在那里学会了标准化厨房里的团队协作，熟练了法餐的烹饪技巧、调味方法，掌握了如何设计既平衡又搭配的菜单。积累了这些宝贵的经验之后，他想要追求更自由的发展空间，便在2020年9月回到家乡北京。
先是在一家法式精致料理店任副厨。精致料理的意思就是把一个东西给做的特别的精细，你看着觉得它就是一小个呀，但是可能倾注了非常多的料理技法呀，很多的食材的叠加和很复杂的调味。但蔡昌军很快发现，这种特别传统的法式精致料理在北京还是有些水土不服的。有一道菜差不多摆盘要摆个将近10分钟，因为是一层一层去叠上去的。那次印象特深刻，服务员把这个菜一端走，刚一回来就说下一道菜。我说你开什么玩笑？他说吃完了。就是相当于是我10分钟的东西被他一口就吃掉了，然后没有说去欣赏啊去什么的。他那么一口吃掉的行为呢，让我有一点点在思考说，把这个食物做得这么精细，有没有它的意义？这件事之后，蔡昌军便有了做一家接地气的法餐厅的想法。我想让我的菜很精致，但是呢又能有一些烟火气。我的菜是有设计感的，但是我不想让我的客人吃的有压力，希望他们吃的轻松，又能够符合他们的味道。去年6月，27岁的蔡昌军终于按照自己的想法开启了这家小店，取了与巴黎著名的米其林餐厅菊园相同的名字。他希望凭借自己的努力，让这家小店在未来也能取得同样的成就。在这里，蔡昌军尝试将中餐的风味和元素巧妙地融合到法式料理当中。就比如法餐中的名菜达达牛肉，传统做法是直接生食，蔡昌军则是将牛肉裹上橄榄油，进行轻微的炙烤，让表层微熟，这样既保留了生肉的鲜美和滑嫩，又减轻了大家对于食用生肉的心理顾虑。我把所有的料集中成了一个酱汁，拿这个酱汁去拌这个半熟的牛肉，往上点了一些黑蒜酱，因为它也有一些甜味啊，可以中和一下，提升口感。最后还炸了一个豆腐皮，它很酥脆，能有很好的油脂感，还有在周围淋了一圈辣椒油，装饰的很简单，它也很好看。然后呢，再往上撒一些欧芹啊，炸洋葱啊，让大家也不会说为了摆上头那个草弄了10多分钟，然后你再一下子把它吃了，而我会伤心。在法式料理的基础上，融入适合本地人口味的食材和做法，精简法餐中繁琐的摆盘与装饰，让食客专注于主厨对菜品风味的表达，这就是独属于蔡昌军的风格。因为我的太太是贵州人，我觉得贵州太好吃了，有很多是我自己没有尝试体验过的东西，所以我以此为灵感做了很多的菜。我的招牌菜叫贵州酸汤猪颈肉。酸汤它的味道特别的冲，我就用了一些西餐的方式，用番茄汁去稀释，把它的这个咄咄逼人的这种感觉给降下来。往里头加了一些奶油啊、黄油啊这些东西，使它变得更加的温和，让它能够从火锅底料的汤汁变成了能够直接蘸着肉吃的酱汁。我的酸汤的话，算是我自己研制出来的，属于我的配方。主食材蔡昌军选用的是松板肉，松板肉位于猪脸颊连接下巴的地方，也叫做下颚肉心，每头猪只有2片，是猪颈肉中的精华。把它们装袋进行低温。上学的时候，就是炒一个洋葱，然后用盐胡椒进行一个调味儿。我觉得他们给味儿给的不是很足，我就吸收了一些咱们中餐的技法，比如说加点中国料酒啊，
大蒜粉、洋葱粉，给它的味道更足一些。吸取各家之长，就是咱们中餐有好的地方，然后西餐有先进的处理方式，把它们相结合。为了统一整道菜的贵州元素，蔡昌军特意用豌豆尖儿作为配菜，还加入了贵州独有的木姜子油，调配出一些清新的味道。最后再点缀上一些豌豆苗，形成一个呼应。这就是蔡昌军这位新一代餐饮人随心所想，对传统贵州风味与法餐技法进行的颠覆性的结合。员工餐，客人先吃，客人忙完了我们才有的吃。晚上啊10点钟吃晚饭，然后下午的话大概3点钟吃，基本上都是这么着。啊，每天晚上炒饭配烤串，那没办法，就是太饿了。然后有的时候你们就是这椅子，空着靠着就睡会儿，真的。然后或者前面大沙发，仨人一人一个躺着歇会儿。从法国蓝带厨艺学院毕业，在米其林餐厅摸爬滚打，又在国内第一次感受到中西方餐饮理念的冲突，一路走来跌跌撞撞。幸运的是，年轻的蔡昌军在这个过程中逐渐找到了自己的方向，他的内心也变得更强大。如今他正在按照自己让法餐更有烟火气的理念，大胆探索，奋力前行。相信他的想法和努力会给我们带来更多、更新奇的味觉体验。就希望我的小店越来越好，被大家所喜爱、认可。菊园的这小橘子树茁壮成长吧。一店一招牌，一人一绝活。菊园味道掌门蔡昌军。掌门私房菜川味辣炒奶油宽面。我是菊园的味道掌门蔡昌军，今天给大家做一道川味辣炒奶油宽面。现在摆着的就是所有要用到的食材，我们会把腊肠切丁、洋葱切丁、蘑菇切丁，简单的炒一炒，切好的蘑菇，炒到洋葱和蘑菇都出水，能够充分的释放它的香气。现在我们就加入我们的牛奶，我们要把牛奶煮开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煮好的意面，稍稍的收汁儿，让奶跟面充分的融合。我的家庭版川味辣炒奶油宽面就做好了。我记得在1986年，当时呢，中国邮政啊出了一套邮票，叫《中国民居》，一共是14枚，代表的是当时啊中国各个省份有特色的民居。那北京的这一张呢，印的是四合院，面值是8分，而且我记得当时啊，咱寄信的时候贴的就是这枚邮票。由此可见呢，这四合院是北京特色民居。那会儿北京啊，大部分都是灰墙灰瓦的平房。所以在古代啊，您要说亭台楼阁，那都会出现在皇家园林呐，或者王府花园，百姓是不得入内的。那百姓可以涉足的地方，如果出现一个小楼，那基本上可以成为地标性的建筑了。所以您看，北京啊有这么一个地名叫呼家楼。据记载呢，清朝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是一个村儿，有这么一个大户人家姓呼，人家呢在村里啊建了一个楼，结果成了地标了，叫呼家楼。那下边呢，咱们要介绍的就是呼家楼附近的一个粤菜馆。这个菜馆呢，它的总店在香港。那么来自香港的味道掌门人呐，在2000多公里外的北京，正努力还原着香港老店的经典味道。这好食物食啊，而家摸都有黏性了，就是新鲜的。每天早上9点是这家粤菜餐厅的收货时间。
行政总厨黄达志都会准时出现在现场。活的这几个蟹啊，活的，对，清炒活虾仁，这个菜挺多人喜欢吃的。这个节节不要标准的嘛，是不是？我们又不能用太细的，又不能用太粗的。黄达志所在的这家餐厅叫家全七福，在北京，它的名号可能还算不上响亮，但要是追根溯源起来，这家店的来头可是不小。创始人叫徐维军，他的父亲徐福全14岁就入行学厨，因为手艺精湛，清末的时候曾在官员府邸做家厨。1948年，徐福全在香港创立了福记酒楼，后来在1953年更名为福临门酒楼，这里曾被香港民众评为最受欢迎的老字号。徐维军从小跟随父亲学习厨艺，在2013年创立了自己的名号，就是这家家全七福。黄达志是地道香港人，今年45岁。他18岁从厨，25岁到福临门酒楼工作，从学徒成长为厨师长，后来跟着老板来到家全七福，再然后来到了北京。刚才来了20多包了，可能到时候就摘完就只有一点点了，我们就用头。你要看这个怎么好啊，这个狂粗啊，因为如果老了它就会变稀了。拍摄黄达志，我们最大的感觉就是他对食材有着近乎苛刻的挑剔。喂，人行不行啊？这个动作呢？那么小的不好的，我们就要把它推走。农粤菜最主要就是食材吧，新鲜的、好的食材就要去挑选啊。家全七福的招牌菜叫脆皮炸子鸡，这道菜是老店创始人徐福全在60年代研发的，如今也是黄达志的拿手菜。他在做法上有点脆皮炸乳鸽的影子，但实际却要比脆皮炸乳鸽复杂得多。这么说吧，这可能是我们见过的制作方法最复杂的炸鸡了。这个就是坐飞机过来的。制作脆皮子鸡必须要选用广东特产的龙岗三黄鸡，而且鸡到了黄达志这儿还有一套更严格的挑选标准。有些皮啊，可能在运送的过程中撞爆了，那个皮就做不了炸鸡，就别的菜皮。对对对，这个是好一点的。你看那个皮够光滑，没有什么破损的。就好像其实太瘦了，皮又不行了，我们就做不了炸鸡了。我们看鸡肥的还是瘦的，就是看它屁股，如果它屁股尖的，就是瘦的了。炸鸡就是靠它的皮下脂肪多厚，才能把它那个皮炸脆。挑选好的子鸡要先用活水解冻，同时这也是对食材进一步的清洗。之后先用开水烫皮，让表皮紧致的同时还能去掉血水。捞出之后迅速放入冷水中，让鸡皮恢复弹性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磨盐了。磨盐之前呢，我们就要帮它擦干它，就好像我们洗完澡一样，帮它擦干。它的油啊跟鸡毛啊，我们也要清理一下，弄得挺干净。好了，这个盐是我们自制的盐，就是把那个精盐炒香以后凉了，再加点五香粉之类的，我们就把它磨匀。经过2个小时的腌制，盐味已经彻底渗透，就可以挂皮水了。里面有糖、有醋、有酒啊，就把它淋到均匀，每一个位置都能有这个皮水。黄达志从当年入行就和师傅学做这道菜，如今已经做了20年，不用什么刻意的方法检查，淋匀皮水这个技艺，他早已经练得炉火纯青。之后整鸡要在风干机里足足吹上8个小时，才能进行接下来的步骤。此时鸡皮表面的水分基本脱干，
但为了防止鸡翅根的位置有残留的皮水造成粘连，黄达志还会小心地用硬纸片把鸡翅架起来，因为在正式炸制以前，他还要进行一个重要的步骤，就把它的鸡油掏出来，就是待会炸的时候，这个位置要淋油进身体里面嘛，就弄一个口出来。其实每个步骤都很重要的。啊，你要把它下面的油也掏出来。对呀，因为如果不是，它就一直堵在肚脐里面了，油出不来。可以炸鸡了。这个过程要慢慢来，不能急，因为炸鸡如果你心急了，外面皮好了，但是里面还是生的。就是用脖子这个位置来吸油，然后鸡起白皮了，然后油就够热了，然后我们就淋一下鸡的身体。炸鸡，黄达志用的是淋炸的方法。除了要掌握好油温，在炸的过程中，厨师需要灵活调整原料的各部位，以便受热均匀。所以这也是很考验厨师水平的一项技法。这样炸它水分就会快一点流出来，最起码都要淋5分钟。黄达志淋油的手速很快，基本上平均1秒钟可以淋油3下。子鸡不像乳鸽，体积更大，想要让它熟透，淋油的时间要更长，所以这的确非常考验黄达志手上的功夫。你看现在那个鸡开始发酵了，我们先不炸，再吹一吹它，把它的多余的水分流出来，再炸，那个皮就会更脆。一只鸡来说，大概要在淋500下以上。好了。2小时的腌制，8小时的风干，从烫皮、喷枪、清洁、挂皮水，再到近500次的反复淋炸，和黄达志20年的功夫，才让这道香港名店的招牌老菜脆皮炸子鸡传承至今。鸡皮油润红亮，落刀时发出脆响，鸡肉充满汁水，油香、肉香和炸制后的焦香在口中完美的融合，不需要搭配任何的调料，便可让味蕾瞬间满足。一般3两半的粉啊，这个称啊比较准确啊。我们在香港那边就是用这个称那些粉的东西。在电子设备发达的今天，黄达志的后厨还保留着这种传统的杆秤。只会称量大的就可以，但如果是量小的一点点就称不过来。所以以前留下来的科技，对。黄达志做菜时的很多传统习惯都是从香港老师傅那里继承来的，他把这些传统带到了2800公里外的北京，让老粤菜的味道在这里扎根，让老粤菜师傅的技艺在这里得到了新的传承。在严格传承老菜味道的同时，黄达志也在摸索着北方人的口味和饮食习惯。毕竟店开在北京，除了保持自己的特色，因地制宜的改良也是必须要尝试的。当下是红花蟹最肥美的季节，他把北方人喜欢的大葱和粤菜中的蟹肉粉丝包做了结合。首先我们先把那个黄蟹，然后就菜肉，工最多的菜呢是越好吃的，因为如果你太着急了，蟹肉里面全都是壳来的。粉丝要用高汤烫软，然后加一点蚝油调味儿。把蟹肉也放进去了，煮一下，把它的鲜味、甜味都出来了，也加点酱油。
就把我们的粉丝也放进去。这个好了，这个就是京葱蟹粉丝煲。京葱蟹肉粉丝煲很好的保留了粤菜突出食材本味的特点，蟹肉的鲜甜，大葱的清香，恰到好处地融合在一起，而且提前热好的砂锅保留了锅气，让整道菜在上桌的那一刻恰好呈现出了最佳的风味。中午下班这段时间有空了就出来跑步，后厨是有压力的累，跑步是希望压力的。每天10公里，对，每天都到这个公园打卡。在香港以前就开始跑了，每天都会做运动。对于黄达志来说，北京这座城市或许还需要他用更多的时间来了解，但是他很明确自己的责任，就是让香港老粤菜师傅们传承了几代的技艺精髓，在这里落地生根，并与这里的味道元素融合，呈现出新的可以传承的更加久远的经典风味。一店一招牌，一人一绝活，家泉七福酒家味道掌门黄达志。掌门私房菜皮蛋瘦肉粥。大家好，我是家泉七福味道掌门黄达志，今天教大家做一个快手菜皮蛋瘦肉粥。做这个皮蛋瘦肉粥，第一步我们就是先把水煮开，蛋米倒进锅里，要煮20分钟，煮到是那个米要开花，然后我们可以在这段时间准备我们其他的配料。把粥放到溶稠了，我们就可以把配料放进去。首先我们把肉片放进去，然后把它搅拌，把皮蛋也放进去，把姜丝也放进去，把炒锅也放进去，然后大概熬它1分钟，熬到它有那个粥有皮蛋的颜色那就可以了。熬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加点盐。然后加点葱花，这是刚下那个哦，刚剪出来的。咱餐厅用的都是这儿的鸡蛋，真的什么药都没有，你吃它都是那种脆甜的。风箱挂在悬崖上是保护它，以防这个蛇蚁鼠兽的攻击。